组苍马哈呼在 party， 那些的戏马戏，所有的气马气，样样东亚面别浪地，看了狂不是要这样的，take it， 对那出去，你们咋不看这月亮过呀呀这那个姐姐呀，答应吧，罗巴过呀呀，你们啥不定能熬出我呀，回答吧的，明显别能有大呀，突出我年面的，也明了 what o u n g。Young star， 呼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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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呼哒呼哒呼哒呼哒呼哒呼哒呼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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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站在高海拔望着说唱，当然我的歌词也不会表现这样是否很疯狂，带你飞坐飞机，旅途激流颠簸，充满自己，不要慌张，这盘我是机长，调整呼吸，感受 flow 和押韵的关系，把握节奏，这是和你心跳一样的频率 ，say hip hop。我的风格就像酸奶冰淇淋，我知道你对我充满好奇心，符合大众胃口，没错，我就是亚洲。为了传播拉斯的 hip hop， 我或许就用中文海起走，西门西有没有？这也许就是西藏的独特节奏，有点 hurry up。